内地剧集《延禧攻略》主角之一的许海，今日应邀嚟港到无线电视城录影节目，同寻日在机场的心情明显不同，冇再对镜头黑面，仲为自己轻佻的态度道歉。是不是最近很忙？是昨天在机场，就是那个好累的样子，好累。对对对，因为不开心了。没有不开心，其实是因为喉咙痛了，就现在嘴唇就很干，都泛白了。因为昨天就是我。这阵子都是天天赶飞机，然后没有睡好觉，就昨天是我在飞机上直接睡着落地了都没醒，就直接就是拍叫醒我了，然后我就很懵懵懂懂的就下飞机出来，然后被惊吓到了，因为我觉得太就是太热情了，还没反应的过来。对对对，因为我以前经常来香港了，这一次以来我就觉得就真的是第一反应来反应不过来，真的就是可能给大家造成了那种误会，就是误解，觉得我可能是不开心啊，然后黑着脸，其实并没有。我为什么就是对这么多支持我的人不开心？不会的，抱歉。自己去外面的时候是不是没有那么自由了？我很少出外面了。天天在酒店里面。还有就是忙工作。那你是不是跟那个白奴派拖还是什么？我觉得还是把这些注意力放在作品上吧。就大家网上这么说啊，这么说，但是其实你去解释不过来这种东西，就不如不去说。就我个人觉得是这样，我现在一心都是在工作上，就可能没有太去考虑这些恋爱啊什么这些。就单身了现在。什么单身？对对。你现在几岁？23。你真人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？温柔啊，善良啊，然后单纯啊，对。就是跟王后一样。皇后是我姐了，不一样。对对对，没有太考虑。曼姐很单纯啊。他们都是好姐姐了，就都很照顾我。英诺是好朋友吗？对，我们就是关系很好，就什么都说，就是对私底下关系很好，又是同事，对。常常联系的吗？当然，因为我们是同事啊。